花果山13太保不服来辩。让你用刀吧，臭女人！难道我在林森北走了3天3夜，还要告诉你？看到美猴王你不会下跪，就让我来教教你吧。哎，北七，靠背。从来没有人可以在我面前耍大刀，就是你这个白目囡仔，今日恁爸就教死你啊！哎呀，靠背丢高了！我只不过用我在抠脚趾头的功夫来对付你，就看你快吐血了。难道该继续跟你打吗？难道我要使出我的鹰爪手才肯罢休？哈！靠背丢高了！哎呀，敢踢我的小猴子！哎，脚流血了吗？你这屁孩！我不把你手打断，我真对不起我心里头那只小恶魔。痛吗？我只不过撞了一下。回家洗洗睡吧。大力点啊！使刀断手零头，你还敢用这种口气跟我说话？我看你是活腻了，根本就是不怕死。我看看你还要再当小屁孩吗？要。你赶快给我滚！呵！放下一切。哼，死老头！小屁孩，沉住气。想找人家代考，但你毕竟不是欧阳家，做人要踏实。啊！